大家好，老师从业中医男科30余年，帮助了数千名海内外华人朋友通过中药调理重回男性雄风。如果你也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差、中途疲软、肾虚、前列腺炎等问题，现在就加中医老师微信574-993-200，纯中药，一人一方，治根治本，帮助你持续坚挺20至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彻底告别快男软男。记住微信574-993-200。我自己有一天发发，有在座的，有拿着手机，有发微博，有发。该死，好用了。丢啊丢啊！就是咱别丢了，行不行？哎呀，够丢的了，就是丢。行，放着放着放着。